上帝的名，邀请所有的兄弟姊妹，你我咱受召入来到，转来到伫上帝第一三角来听上帝对咱讲的话。圣经内面一句话叫做“约瑟大”，约瑟大伊来问的意思是讲，上帝，你我咱所相信的上帝，伊毋若是创造的上帝，伊是全能的上帝。这个全能的上帝，伊要做你的上帝，要做你的老爸。在咱的人生的中间，咱有真多的苦楚，但是你我咱的家庭，咱身边的人，咱的囝，咱的是大人，咱大个人拢有真多的苦楚。但是你搁伫遮听着人伫咧吟哈利路亚、哈利路亚、哈利路亚的诗歌，在咱的人生常常有这款的交叉。黑暗的势力，常常让咱心内真无爽快，真无欢喜。在咱的人生，常常拄到一挂咱真无爱的事，突然发生，毋是伫你，就是伫你的囝，伫你厝内真无一个人。所以，人啊，你要安怎伫这个黑暗惊吓，就常常拄到真多的挑战、压力、受误解的人生的中间，你还阁有法度通好半时间出来讲主啊，我感谢你，我阿乐你。我想这个是一个真大的功课。你活伫压力的下面，你的目睭伫咧看啥，你的心伫想啥？吟诗的人就无艰苦吗？恁若入来遮生活台湾，恁家拢无代志啊？恁家拢有死人啊？无影，大人恁家拢有死人，恁家拢有代志。总是只有人伫咧吟诗唱歌，但是有个人拄到的代志，无比遮个吟诗的人较大。逐日对比咱厝内伫忧愁伫流屎，安尼倒转来是干安尼看讲人啊。你我咱拢有代志，但是你的心内在想啥？你的目睭的焦点在看啥？恁翁偌歹，恁某偌歹，无你啊比别人较歹。但是你若无快乐，就是拢在看伊歹。迄、那个焦点，焦点，即款黑暗的焦点，常常威胁你的生存，威胁。你予你的幸福甲平安全滴滴无去，那基督徒要安怎伫即款的时阵的下面来过一个平安、喜乐、感谢、和乐，常常也搁伫黑暗惊吓，真侪压力的下面，基督徒也搁会当吟诗唱歌。这是常常我伫讲的，基督徒啊，你要用什么款的态度来过你的人生啊？流着目屎，吟着诗歌，勇敢向前行，这是真潇洒的人生的态度。是啊，实际生活也阁有真侪目屎，但是袂使干呐踮伫目屎内面。你爱赢过，迄、那个态度你爱赢过，是安怎？你有法度赢过，用一个得胜的态度，因为我相信。来，最后一段的经文，咱到底来读，就是咱拄只咱的书会，想有集书带咱读，咱过一摆用华语来读一下，好无？预备，来，旷野旷野和干旱之地，必然欢喜；沙漠也必快乐，又像玫瑰开花，必开花繁盛，乐善加乐，而且欢呼。你们要使软弱的手坚壮，无力的心稳固。对胆怯的人说：你们要坚强刚强，不要惧怕。人必看见耶和华的荣耀，我们上帝的荣美。看啊，你们的上帝必来拯救你们。那时，瞎子的眼必睁开，聋子的耳必开通。那时，瘸子必跳跃向路，哑巴的舌头必能歌唱。这位
这个是主上帝对伊的百姓的应允。旷野甲大水的地要欢喜，沙漠也要快乐。沙漠要开玫瑰花，沙漠要开花无生，乐上加乐。这个才有归纳的用词，你若注意甲看，旷野、大水的地、沙漠、软弱的手、无力的脚头乌、惊吓失胆的人，然后痴迷的、臭味人的、摆脚的、下狗的，在咱的人生、在咱的时阵的下面，真正你我咱常常活伫这款的危险。问题是，你敢若要讲起遮个尔吗？你的目睭所看到的是遮个真富丽的面的面尔吗？你对你的家庭、你身边的人，逐个人拢有伊的欠缺，有伊的破裂，有伊的无完全。但是你的目睭啊，直直看遐，直直看遐，直直看遐，你家己直直失胆，直直失胆，直直失胆。要安怎样在你的时阵的破裂的中间，你会当爬起来，会当成做一个勇壮的人？我想，迄个是拄则讲的，心内的态度，目睭的焦点，开始转，开始爱转。上帝对你、对我、对所有伊的百姓，拢有真水的应允，总是迄个应允啥人得得着？焦点甲态度真要紧。所以今仔日第一个信息讲，人啊，你着接受一项事是，咱的人生常常有旷野，有打扫。有沙漠的地，这是你我咱的时阵，你就要勇敢接受。这个是每一个人，这个是每一个家庭。这个只要你还佫活地的日子，你永远无多多跳离这个。总是人，虽然咱有这款的欠点，虽然咱都活在这个黑暗的威胁，总是照规句话，圣经安尼讲。你就坚强，唔免惊，看你的上帝要来救你啦。黑暗中的人啊，你的上帝要来救你啦。这个才有一个上帝的名走出来。所以，迄个意思是讲，在你苦难、黑暗的中间，唔是你家己的存在，背后你有上帝。在保守，伊要甲你同在。耶和华以马内利，这个是以马内利的上帝，伊甲你相同行。这是真水真水，迄、那个会当维护你的性命，在黑暗惊吓的中间，在人生不断无同款的阶段，你拄到真多的打击。你无顶，你无倒落去，的原因是你的上帝，伊正做你生命中的石盘，予你扛起。因为这是一个应允。以赛亚三十五章，你若读，有真多欢喜快乐的诗歌，但是唔通袂记咧三十四章以前。在咧讲到一个受苦的百姓，以色列百姓拢伫灾难的中间，以色列百姓的民族受到外口的势力，对着伫咧安怎样伫咧欺压，因有真多民族的苦难伫啊。但是三十四章也搁伫苦难，三十五章因伫啊咧讲快乐的时光，因为安尼咧讲啥？安尼咧讲，着兄弟姊妹啊，你甲我咱今仔日的时阵，真正拢有真侪问题。但是咱伫问题中，爱有亲像保罗，伫加罗伫暗暝的中间，伊伫咧创啥？
吟诗唱歌。保罗甲西拉伫加罗暗时的中间乌暗，加罗无拍到因，颠倒因伫乌暗加罗的中间伫遐咧吟诗唱歌。迄、那个会吟诗唱歌背后是因一个上帝的信仰。我相信，我相信，我的上帝的确要来救我。我相信，迄、那个上帝后壁有一真奇妙的作为。若有后壁迄个奇妙的作为的愿望，你就唔免惊，你就有法度通继续存在。你就，因为伫苦难中，你会建立一个存着希望活落去。你若动过，动过就你的。即个问题是，伫苦难中，你有法度通真正搁动一下无？搁动一下无？回想你当时当地的大流目屎，然后你加载你有动过，然后今仔日去跑过去啊。咱即摆咧讲的信心度就是偌济。伫艰难，逐摆咱伫艰难中，逐摆咱伫不如意的中间，会记得伫不如意的中间，毋免惊，毋免失胆。要坚强，你的上帝会来救你。只要你若好好活落去，坚强加在，你要后来回头转去，讲感谢保罗唱歌的故事。全能的上帝，伊有转化的困难。今日要分享的第二点是讲，咱所相信的这个上帝，伊有转化的困难 transform。迄个转化是讲，旷野甲大树的地要欢喜，要变作欢喜；沙漠嘛要有快乐，因为沙漠后来要开水的花无生。所以，只有一个转化的力，青年。目睭要来，臭耳朵的要听见，下狗的要唱歌学乐，这是一个转化。即摆问题伫这个转化的过程，我也遐讲，迄时35章第五章第六章，遐拢讲一个迄时，迄时是啥物事？彼时是上帝的时间，彼时代志开始产生一个变化，奇妙的变化。会记得不是你的时间，谁的时间？上帝的时间。即马问题，你要动到上帝的时间，你有法度通直直动，动到上帝的时间。所以，上帝的百姓。唔免惊，只有信，无得惊，无得论。你即句要陪伴的是，你要有够命的信心，你对上帝有够命的话语。伊的时若到，伊的期若到，所有的苦难会变作欢喜，沙漠会开花。阿所的地会出工无？因为这个，唔忙有法度，通个正做你经验中，你经验中的人生。即讲人咧看见妖怪应妖，咧看见咱的上帝的水。伫旷野要有水，发生沙漠要有河流，因为这个拢是一个转化。这个叫做咱的上帝是有下大的上帝，是全能的上帝。你的上帝不是清明的，你的上帝不是都爱人夹来走的，你的上帝不是人都爱抱的，是你的上帝在抱你。所以你就只有唯有你的信心徛在相信伊的时间的来临。哎呀，这是咱微电影。
咱真多谢，我一领恁两位，即摆若回头转去看，早前的冤家煞怎啊变做有意义，你敢知？若回头转去看，早前的苦难，早前的沙漠，早前的痴迷，早前的臭味人，早前的目屎，煞怎啊变做今仔日见证咱阳光，迄是一个真主，迄有一个转化，迄、那个转化唔通袂记，唔是人的力，迄、那个转化是人啊，你的心，你的心，心态转化，你的目睭咧看物件，开始看过去看到的拢是人的歹，今麦看到的是这个人嘛，也搁无罪无罪。过去看到的是彼此一句话、一项代志的伤害，即摆看到的是，其实这个人嘛无偌歹，伊嘛也搁伫咧关心疼我。迄、那个目睭看的焦点，随着传输的物件开始转化，啊，迄、那个转化，甲你讲，毋是靠你家己外口，是背后你开始接受一个信仰，接受一个上帝。因为这个上帝开始把你的万分提掉，伊送乎你一个听的礼物，伊送乎人的心内开始用听的目睭在咧看书，因为这个叫做上帝到底伫你生命历史的中间，你有上帝啊无？你有尊上帝最大无？你有相信上帝啊无？你若有相信，你生命中有上帝，你要定定留一个位给上帝。He is able， 伊会当，伊愿意，伊若愿意，伊阁会当。真侪时阵，我都愿意，但是你都欠钱，我都愿意，但是我无钱通帮忙。你的上帝，伊毋若愿意。伊阁是全能的，伊愿意，然后伊阁是要下台。即马过来是你有坚定的信心徛在啊无？即马过来，迄是你的问题，迄是你这边的问题。所以，即所有的物件有两边，一个是上帝迄边，一个是你这边。你的心欢喜放下，你的万分欢喜放下。你的目睭欢喜，对黑暗看黑暗的面开始转化，转化呢？伊你的心若转，你的目睭的焦点若转，你的上帝愿意，因为你的苦难就要过去。来，若有人伫基督内面，咱来用欢喜读一下好无？来，若有人在基督里，他就是新造的人，旧事已过，都变成新的了。来。闽南话，咱往哪来讲一下？咱无不了，咱才不要念。台湾话讲这句话，老人伊伊到外边，伊就是要做一些工作的啦。有话来去听听，有话就信。有话过去，拢变成新的，这是一个转化的空间。迄、那个转化的空间，千万唔通用你家己的力，你拿出来。代志那复杂，你若要甲对方切得清楚，你哪切哪无法当两个，哪无法当烧酒去滚，到一个程度两个放，好听，老上帝，我上帝咱怎啊传啊？老好上帝，好上帝哪无法放开，话唔通讲四公斤，老无法放开好上帝，唔知你要讲下面无？你有你。有限，你的力拼尽，你也阁有限，因为你我咱是一个有限的人，留一寡空间给上帝。这第三点，这有一种的人，到尾会当得到上帝的怜悯，甲救赎，受伤的面，受救赎的面，伊最后要得到救恩的快乐。以赛亚三十五章第八十页讲：“伫遐，你有一条大的路，称作圣的路。
伫遐要有一条大的路，称作圣的路。那英语的话讲 ，highway 叫一条大路。两千七百年前，还有一条大的路 highway。伫迄个无当阿家的这个时代，还有一个大道，拢是一个信仰的担当。迄条大的路叫做圣的路，但是只有一种的人袂当入去，叫做什么人？误会的人。误会的人无资格行上帝为着伊陪伴迄个神圣的路。了，真侪时阵伫咱的日常生活，咱常常爱转来检查咱的心思意念，你的心有变歹无？你的心里想的物件是清气心肝的人有福气。但是迄个清心的人，你是不是迄个清心的？还是常常伫咱的心内，伫咱的心内咧想代志，想甲落，想甲正复杂，甲你身边的人拢想甲正歹去。你的心内落，所有身边的人拢变歹。所以耶稣讲，清气心肝的人有福气。即个误会的人无资格像妖花，即个救恩的路，即条是救恩的大路。所谓大路，就是欢喜快乐无塞车，真安全。所以伫遐也无塞，也无堵，也无吞食咱可怕的人，黑暗已经伫遮无去啦。因为迄条路是上帝为着咱陪伴神圣的路。这是上帝当行当在的路，也误会人无资格伫遐行。咱是毋是陪伴家己真侪即款的生活方式的人？陪伴家己过即款的人生，这是一个信心的人生，这是一个毋是靠家己，毋是咧讲我想要安怎，我想要安怎。做所有代志，毋是做你爱做。是最上帝欢喜的，是最你身边的人需要的。那安尼，你会足轻松。三十五章第九节讲，只有属民救赎的百姓在那里行走。耶和华救赎的民必归回，唱歌来到锡安，永远的快乐，永乐，永远的快乐，要归到因的头壳顶。因要得到唱歌快乐，忧愁脱贵。尽都逃避，忧愁、叹息，尽都逃避。迄个上帝出现，上帝手开始救伊的百姓，把伊的百姓对黑暗惊吓的中间带出来，行伫迄条大路的时，所有遐的歹事拢逃避去，干那独独遐救赎的百姓。行伫迄条路，生活伫上帝有着伊陪伴的国度。所以伫你的人生的中间有真多真多苦楚，迄个是事实。但是你的嘴唔通直直咧讲苦楚的代志，因为你若你的嘴直直咧讲什么话，你会变做什么款的人？恶乐甲咒诅无可能出对同一只嘴，所以。咱会当有一人事是苦楚的事，啉到你会流目屎，不要紧，继续流着目屎。但是你的嘴要安怎？吟诗唱歌，然后你的脚唔通酸唔通软，你的脚就坚固徛在，因为你的上帝要救你啦。由于这个是一个应允，在迄个应允甲释放的中间。英文甲释放也未是成就者，有一个 in between 的时间，有一个距离，迄个距离，你就是爱培养心内有上帝，邀请上帝伫你的内面，然后你爱真正流着目屎过挣扎，迄个挣扎若过，天就光，黑暗就过，然后你要看见。在上帝面前，你是得到救恩的人，
你要相信你的上帝，伊有转化艰难的困难，伊会予乌旷野开花，会予沙漠干涸。那这个就是一个应允。在这里讲，以赛亚搁在了呼言讲，我搁听天主的声，讲我可以差遣谁呢？谁肯为我们去呢？这个应允不是讲我招数啦，这个应允是要让所有听到这个声，愿意顺服的上帝，新生命、新的境界的百姓。所有的人都有份，但是什么人要替上帝去传播这款信息呢？我会当找什么人去啊？什么人肯为了我去啊？因为你唔通甲其他的教会讲，古约内面遐都有一个三位一体，我们，真不是咧讲三位一体。犹太人，这是犹太人的圣经。你这按怎样？犹太人看犹太人作比无咧，就是讲，迄个是三位一体。就是讲上帝，甲上帝身边遐个天使。然后这问啊，到底上帝甲上帝身边的天使，就是上帝甲上帝身边的天使。甲所有欢喜听到上帝声的这个人，上帝伫这个人的面前讲话，人家耶稣讲愿你的旨意成，这个欢喜顺服上帝，已经来伫上帝面前的这个人，上帝咧对因讲，我会当找啥人？啥人肯为着咱去啊？因为上帝这个信息是予所有受艰苦的人，世间人拢有这款的艰难困苦，太大啊！予咱的亲人、咱的朋友、咱厝内、咱物个依靠，活伫黑暗的内面行袂出来。拜托，把这个人带来到伫上帝的家，予伊当听到这个信息，予伊当捌到这个上帝，然后伊的人生会亲像咱永福的礼物，迄、那个故事的主角，生命开始转化。每一个人拢会当变作一个故事的主角，拢会当转化。唔知你信主这么久，你的生命有偌侪转化？上帝有气力要转化你，唔知你到一句，你的生命转化偌侪？我如今咧讲，我只有一件事，就是为今日背后。放所产标的口罩，过去的伤害你要放袂记，你顶过；过去的不如意，你爱你顶过，爱放最牢，因为旧的已经过去，唔通哦，旧的的代志过不去，代志已经过去啊。那到今仔还阁留伫你嘅身躯，迄是你家己强强大，你来伤害家己家某人，家己家老爸。上帝的书架今仔要对你讲，就是让它过去，把旧事通通挖挖出来，对你的心来挖挖出来，把迄个不足以拢挖挖出来，来放水牢，然后伊要成熟你一个新的心，新的心。伊要想出你伫基督内面成做一个新创造的，伊要将一个新的生命想出你，互你甲我，咱拢活伫一个新的心、新的神、新的人生。虽然这世间也阁有真侪黑暗，但是咱无亲像别人看得遐尼悲观。咱上帝甲咱三个对话，伫你苦难的人生的中间，有主实在是真好，感谢主的恩典。咱三个来邀请咱的上帝，和上帝做你生命的主，永远有依通依靠，就什么咱拢唔惊。因为到最后，咱要成做一个得胜的人，三个来祈祷。主上帝，我满心感谢，多谢你借着以赛亚先知，伫咧鼓励早前遐受苦以色列百姓，
今仔日这个话嘛，来鼓励阮活伫实况的中间，行行有安的人。愿我的目睭在目看的，就是主神看耶稣；我的目睭看的，就是上帝对我们的应允。但我要接受这个应允，用信心来挖过，用信心的脚步来跑走，直到你的时那到。我要看到得胜的是我，真正伫我的中间的形象。愿上帝听我的祈祷，祝福我甲我的家庭，以及我的社会甲我的教会，靠主耶稣基督的名。Amen.